当你还在床上躺着睡不着觉时，如果正好刷到了哥哥的这集视频，那算你小子又掏上了。它是助眠解压的荒野建造，看完保证能让你美美的进入梦乡。话不多说，直接开始今天的入眠之旅吧。坦来熟往。本末倒置，思量再三的尼克还是决定在侧墙外加装浴室。由于庇护所内部空间较为紧凑，所以为了有更大的活动空间，他准备从外侧的挡墙延伸出桑拿房。2横1竖就是干，2撇1立就是板。和庇护所的建造规格雷同，他需要在地基上挖出基坑，并且搭建出稳固的水泥基座。毕竟是作为100年计划的豪华别野，在施工用料方面，尼克也是十足的实诚，能多绝不少，能筹绝不稀。待基座完全干燥后，便可采用相同的材质再上覆盖防水层和实木板，提前准备好主体的设计框架。考虑到内部的设计还没有具体规划，所以他也不敢贸然进行浴室的搭建。得益于好兄弟有的一间木材加工厂，所以尼克便可放心地加工出所需的板材。在好友的莅临指导之下，一些不完美的地方便会重新返工。每个人的审美角度不同，所以带来的视觉体验感也大相径庭。窗沿的平台，它采用了好友的推荐，外伸的沿框不仅能够安置一些剪纸插花，立体感也显得不再单一枯燥。好的方法就采取，坏的地方就摒弃，只有这样庇护所才会好上加好，美中选美。然后他运来一根1000年的榆木疙瘩，一分2半作为楼梯的主梁。不过在此之前，他需要将楼梯台的底座重新修剪一番。过高的层面不方便上下的同时，安全牢固性也大大降低。在更加科学严密的计算下，短腿的规格更加符合庇护所温馨的气息。接着便可通过楼梯的斜率直径，一点点地修剪出精密的卡槽。由于上下的构架已完工，所以他就只能在2根主梁上做手脚，一遍遍地反复测量，一次次的重复比对。只有严丝合缝的效果，才会让他把握安全的红线。在得到合适的尺寸后，尼克连夜对其进行抛光打磨处理，并按照制好的模具开出卡槽。这种方式不仅方便加工，后期也只需将楼板一层层的嵌入进去即可。成大事者必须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。沉浸式的搭建中使他忘记了白昼和黑夜，他只知道困了就睡觉，饿了就吃饭，辛苦的付出都在以一件件工艺品回报他。打理好的主梁再刷上一层桐油后，便可将一张张板材敲打入卡槽中，不断修缮，不断找平。在这个搭建不需要钉子的时代，一切纯手工的技艺都是对古人智慧的尊重。在挑选出合适的楼板后，便可全部取下进行刷油处理。这样不仅能够大大增强其耐久度，也尽可能的锁紧水分，减少热胀冷缩的开裂以及破损。天外有天，人无完人。庇护所在一天天的沉淀中，慢慢开始透露着浓烈的烟火气。闲暇之余，尼克就喜欢盘弄一些螺纹手杖，这可不是一般的木棍，这是他精挑细选的老光棍。把它们首尾相连，头尾相接，形成一面封闭式的框架。由于走的是纯实木风格，所以并没有过多的现代设施供他使用。不过这也丝毫阻拦不了尼克的搭建决心，没有的东西就自己编造，缺少的物资就亲手弥补。好在这小子也算是小学3年级的水平，新奇的想法足以使他为自己搭出一张晾衣架。而为了实现全自动化的进程，妻子和女儿亲手编织出了走线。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父母的教导是孩子最好的启蒙导师。先进的想法就必然需要棘手的设计。尼克用一些形状各异的树杈当做走线的固定组，然后通过一个手摇绞盘的作用下，晾衣架便可完全实现自动的升降。虽然整体规格较为简陋，但适用于纯实木的庇护所内毫无违和感。接着他开始设计1楼的餐吧，
虽然没有提前规划好的图纸，但每一步的设计他都了然于心。他提前打理出一些木材，只需根据该有的设计肢解拼接即可。考虑到整体的构造布局，所以精打细算便是头等大事。一根根原木支撑起的框架，上部可直接放置成品的水槽砧板，下方也可作为收纳存物的储物柜。清晰的条理性加上明了的层次，让他对于空间的利用率拿捏得死死的。该有的设计一项不少，没有的设施也一件不落。俗话说未雨绸缪早当先，居安思危谋长远。如此前卫的设计规格绝对是天花板级别的存在。安置好的木板进行刷油处理，减少受潮的同时，使其显得更加的质地分明。这做出来的不仅是一件件家具，更是一件件美不胜收的艺术品。